Hello，大家好。现在要拍摄呢，影片呢是非常的容易，我们都有相机啊，或者是人手一机的智慧型手机，就可以来进行影片的录制。但是呢，有时候不幸这个影片发生了一些问题，比如说录着录着没有注意电池的电量，完蛋了，完全没电了，那影片就停止了，或者是说不小心录到空间满了。没有足够的储存空间，又或者是说录制的时候呢，这个录影的程式意外发生了宕机，造成这个影片不正常的结束。我们就刚刚举了三个原因，一个是没电，一个是没空间，一个是程式当掉，这三种原因会造成影片意外的停止。这时候你就会说 GG 啊，这影片完蛋了，到底有没有储存？于是呢，我们重新开机再来看一次档案，发现这影片还在呢，而且档案的大小是有的感觉就像这个影片是有成功被储存下来的。可是当我们点开的时候呢，完蛋了，不幸他说影片无法播放，这时就想惨了，完蛋了，怎么办呢？那很多人可能就会想说啊，我接到电脑上看看是不是真的影片坏掉了。于是我们连接 USB 到电脑上，把档案传过来，把它打开，发现完蛋了，你的播放器也说这个影片没有办法被正常的播放，那怎么办呢？可是看样子这影片的大小都还在啊，感觉就像当时的资料应该是有储存下来，起码到那个坏掉的时间点是有储存下来。那有没有办法可以修复这个影片呢？很多人都提到这个问题，于是我就上网找了一下。我之前也有遇过这个问题，但是我是录荧幕的画面，因为其实现在的手机大部分也蛮聪明的，就是说，你录到没电的时候，它还是会帮你自动储存下来；录到没空间会储存下来。除了这个程式意外当掉，可能比较容易发生意外，不然像这样子的机会是已经比较少见。但是如果你真的遇到，或者说你可能是相机你不是手机，你是相机的话，可能会出现这种情形。那有没有办法可以修复呢？其实网络上有很多的教学或是软体，那我们今天就来找一款有教学，然后软体又是免费的来给各位看。那我上网找到了一款呢，它就叫 Video Repair， 这个直接翻译就叫影片修复了，就这么简单它没有特别名称。我们可以搜寻 Video Repair，然后这边就可以找到它的官方网站，这边有一个 Video Repair Software。那第一个呢，就是有人写的部落格，他有写一些教学。那我们今天就跟着他的教学来修复看看。好，这个是它的软体的官网，我们找到下面这边有一个这个 by clicking this download link，点这个链接你就可以下载但是他这边就想你接受了他的这个服务条款。好，那下载的过程，因为我们已经下载过了，我们就不再释放，按取消。下来，你把它解压缩你把它解压缩完了，会出现这样子的一个资料夹，里面有个 gs.exe， 你把它点开来，这就是它的主要程式，然后选择中文。但是它这边有写说，在这个模式中呢，只有 50% 的电影长度可以修复。OK， 所以这个要注意，它是要钱的。但是我们很简单，我们可以很快的解决这个问题嘛。他说只能修复50%，那我们要怎么做呢？我们就把这个影片复制成2倍的长度嘛。这样就相当于50%就涵盖了全部。所以我们现在呢，找到你的影片，影片现在在这边，这个影片是坏掉的，打不开的影片。先把你这个坏掉影片放到这边，然后把它复制一份 Ctrl+C。Ctrl V， 复制一份出来，然后把它档名改一下，比如说改成一个叫 A， 另外一个叫 B， 这两个就是你坏掉的影片。但是注意，你看这个修复的软体这边有个选择电影，就是选择坏掉的影片，还有一个是选择参照电影。它需要一个坏掉的影片跟一个参照的影片。什么是参照影片呢？参照影片就是跟你坏掉的影片一样，用同样的软体去录制下来的，但是是正常的影片。我们现在还缺少什么？缺少这个参照的电影所以我们要再去找一个影片。那这个影片呢？如果你手机有，如果你手机相机有，你就直接移过来。那如果说你没有的话，很简单，你就重新录制一次。那录制的长度并没有要求所以你只要随便录个10几20秒像这样我这个录了23秒，把它移过来，这样子就可以来进行修复了但是注意，他们两个要
同样的格式哦，比如说都是 MP4，解析度啊、FPS 啊那些通通都要一样。也就是说，你录制的模式那些设定都不能改，你要跟坏掉那个影片是完全一样的，这样才可以正常的修复。好，这两个影片都准备好之后呢，我们要先把这个 A 跟 B 结合在一起嘛，因为他说免费版只能修复一半，所以我们就把这两个影片合起来。合起来的话，我们可以用指令的方式，这样就不用软体了。我们现在在开始这边按下去，搜寻 CMD， 就是命令提示字元，然后开启它。然后首先我们先切换到你影片的位置，你在这个资料夹上面点一下，就会出现它的路径，然后你按 Ctrl+C 复制起来，然后在 CMD 命令提示字元这边打上 CD。就是 Change Director 改变目录，空一格，然后按右键把刚才的路径贴上，然后再按 Enter 键，这时你的路径就在这边了。然后呢，打上什么指令呢？打上这个指令 copy 斜线 b a 点 mp4 加 b 点 mp4 变成 a b 点 mp4， 就是把 a 点 mp4 加 b 点 mp4 这两个档案合起来，生成一个新的档案叫 a b 点 mp4 的意思。一样把它复制起来，在这边按右键贴上。按 Enter， 好，这时它就开始复制，然后出现了复制了一个档案，然后 CMD 这个命令提示字元就可以关掉，指令也可以关掉。好，这时我们就发现影片这边多了一个 AB 点 MP4， 这个档案就是 A 档案加 B 档案，所以它的大小呢会是2倍，它大小是2倍。好，一切准备就绪，现在我们就可以来选择。但在选择前呢，我们要注意哦，我们先到左边有个调整你的修复这边。如果你是用手机或是一些相机，比如说你控三星、iPhone，像这种手机的话，建议你要把 Enable AVCI Single Mode 打勾，到时候不然到时候可能会出现一些错误，造成影片没办法修复。先把这个打勾，然后再回到扫描这边，选择电影。好，现在我们去刚才的路径。好，影片意外结束。我们刚刚要修复的电影，坏掉的电影是 AB，然后参照的电影就是刚才后面的那一部这个。好，选好之后呢，按开始扫描。它现在就在扫描。扫描的速度是根据你影片的大小。你影片越大，可能扫描时间就会比较久，但是其实这速度还蛮快。我之前有扫过几个 GB 的影片，也不会很久。你看像这样几秒钟，下面就出现已修复的电影 AB 点 MP4。这时你的资料夹就会多一个 Repaired， 就是已经修复的意思。我们点下去就可以找到你的新的 AB 档案。这时我们把 AB 开起来，就发现这个影片是好的，这个影片被修复了。但是刚刚好像看到有一点点杂讯，这个是难免的，因为它有时候会出现一些错误，所以它有时候编码上它会有一些杂讯的干扰。但是虽然说不是很完美啦，但是起码把影片大部分的内容是恢复进来了。那我们刚刚看，然后再来就是说速度的部分可能会有一些问题，就是有时候会发现你的影片会被加速。影片会被加速，那你可能可以事后再去调整。好，那我们很明显看到刚才这个影片坏掉的原因是因为没电。你看电池剩下1%。我们看最后的部分，最后就是突然变没电，然后就自动关机0%，然后自动关机，所以我们发现影片是成功的被救回来。但是你说要到很完美，可能这个软体它不是最好的，但是起码是对于免费来讲，可以做到大部分的修复。那这边也推荐大家可以去使用，或者说如果你还有发现其他软体，你也可以在下面留言，如果有时间的话再跟大家去分享。那今天的影片呢就先到这边，谢谢大家的观看。